天有所样，男有分，女有归。或物其气于地也，不必藏于己；利物其不出于身也，不必为己。是故谋闭而不兴，盗窃乱贼而不作，故外户而不闭，是谓大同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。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就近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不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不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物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正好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恶疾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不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浑圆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何来救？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
亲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识聪明智慧心，修听邪人无说话，劳酸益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增添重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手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赤海龙王来渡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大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扣1扣，再扣3扣4扣5扣6扣7扣8扣9扣10扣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好山胜，坐在中原3星地，大正赤川王朝兴，边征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不吉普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间中华母，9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2极连中续，稳圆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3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
朵朵金莲俱超生，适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寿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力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驻青朱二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威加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扣1扣再扣3扣4扣5扣6扣7扣8扣9扣10扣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好山胜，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护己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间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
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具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而点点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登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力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灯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入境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感恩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赵朝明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于正雅方大德，回向于正雅方大德，恳叩祈求恳叩祈弥勒祖求师，恳求祈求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慈悲做主，月慧菩萨慈悲做主，愿正雅方大德，愿正雅方大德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便见持尊容，莲开便见持尊容，
积德不退无上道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在随菩萨下阎浮。在随菩萨下阎浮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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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恩后学导读到此，各位前贤晚安。谢谢美惠前贤跟小柔，对不对？感谢前贤慈悲。晚安。我们互相的慈悲，各点传世慈悲，各点传世，各领会，各坛子，各讲师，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晚安，晚安，晚安哦。